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分析师。老规矩，今天还是给大家带来2场比赛的砍球分析，希望大家多多点赞订阅，你们的支持是我创作的最大动力。第一场，喀麦隆对摩洛哥，这可是1/4决赛的生死战，在摩洛哥拉巴特的王子体育场踢，东道主摩洛哥坐镇主场，一个想在家门口更进一步，另一个是非洲传统豪强，这戏码够足。先看摩洛哥这届比赛，他们是东道主，目前保持不败，状态很稳。他们最大亮点是进攻，特别是那个布拉西姆迪亚斯，脚风顺得不得了。过去5场比赛进了4个球，创了摩洛哥球员在单届非洲杯的进球纪录。整体上，他们踢得很有控制力。再看喀麦隆，非洲雄狮这届比赛有点经济实用，他们是2-1险胜南非才进的8强，打法不花哨，讲究纪律和防守，有点磨着踢的感觉，但他们有个有趣的外号——东道主杀手。历史数据说，在非洲杯上，他们对阵东道主球队，最近6次3胜3平，保持不败。历史上13次交手，完成了9场零封，这心理优势可不能小看。接下来是我们的神棍预测环节，比赛方向主负，比分预测0-1、0-2、1-2，半全场平负或者负负，角球大于9个。最后做一个总结，大家参考一下。赛事无神，跟反自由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、点赞、订阅，你们的支持是我创作的最大动力。想要一起看球、玩球的兄弟可以加我，祝大家一路长红。